江玉白爱上了屠户家的女儿，江母安慰我娶妻娶贤，于是我贤惠的替江玉白订了早一天的船，送他去上学，避开了屠户家的烂摊子，和他互相扶持，成为了京城人人称羡的夫妻。晚年江玉白带回一年轻女子，那人引得我2个儿子争风吃醋，兄弟相残，把我气倒。弥留之际，江玉白却告诉我，她是朱福的女儿，这都是我欠朱福的，我所有的一切本该是朱福的。重生一世，我站在渡口，问船夫把钱要了回来。他不是说我的一切都是朱福的吗？我倒要看看那泼天富贵，他还给不给得起。祝亲爱的王子公主们2024年暴富暴美，求求给猫猫个3连吧，猫猫和你们是真玩哦。正文现在开始。前世我替江玉白约的本是明日的渔船，说好的半两银子，因着我改前一天，被船夫多要了1倍价钱。当时我咬咬牙，宁可自己缩衣节食，把这钱补了上去，提前1日送走了江玉白。因为我在绣楼的时候听闻，朱屠夫好赌，欠了赌方不少钱，已经被赌方关了起来。赌方放言，要是他3日之内还不上赌债，就将他女儿朱福卖给人牙子。他媳妇急得四处求人，穷在闹市无人问，更何况这种赌债，利滚利是个无底洞，朱家亲戚早就闭门不见。最后赌方的人给朱福支了一招，让他去求江玉白作保。江玉白5岁作诗立就，执笔成画，自小就是远近闻名的神童。在花朝节上，对额间一枚红钿，人比花娇的朱福一见钟情。他画的朱福更是羞花闭月，一笔一画如诉衷肠。江玉白对朱福的爱轰轰烈烈，人尽皆知。只要他张口，江玉白定赴汤蹈火，在所不惜。前一世的我不忍见江玉白肩上再多背负朱福一家人的命运，白白浪费天资，便擅自做主替他付了船钱，在朱福来找他之前将他送走。在路上，江玉白偶遇沈学士，从京回乡省亲，给沈学士指点，而后成了沈学士的门生。这是他叩开京城大门的第一步，也是他之后能在京城站稳脚跟的原因之一。而朱福被赌场的人抓走，几经转手做了富商小妾，被主母暴虐而亡。后来我常沾沾自喜，这是我做过最聪明的决定。江玉白因此得了大造化，但不成想这一送是送成了仇。我敛了追忆，伸出手。这次我不仅没有加钱改成，还问船夫把明日船费的定金要了回来。怎爹，你不管江家郎君了？船夫没好气，语气里分明在言语我之前倒贴江玉白，此番定是受了情伤后悔了。我又不是他娘，如何要我管？我浅笑，把银钱收入口袋。辛辛苦苦在绣楼里做2个月刺绣，才能换回半两银子，用在江玉白身上可惜了。更何况他明日不会来了。江玉白见我回来，站在窗前探问，今日怎地没去绣楼？我和他自小相识10余载，我的一举一动都在他眼里。前世我自以为这就是青睐，就连江母也打趣，等我长大了就嫁江玉白为妻。后来江玉白在花朝节上遇到了朱福，回来后把自己关在房间，画了整整1晚他的画像。第2日被我瞧见那画时，他恼羞成怒，雷霆大作，让我不要擅自上他书房。我愣住了，分明该生气的是我。江玉白口中的书房不过一间草堂，里面一草一木都是我为他添置的。他笔下那画着朱福的宣纸是我上山采药换来的。那时候我还不明白他怎么就变了心。江母说玉白还小，等他长大就知道你的好了。那时候我深信不疑，总有一日江玉白会明白我的好。而如今我却懂了，我与江玉白不过是10几年的习惯，就像起床时伸出的懒腰，自然却不在意。我答道，绣楼以后都不去了。果然江玉白没有再追问，而我也对他没去学堂的事熟视无睹。看到门口少了一朵的芙蓉花，我便知道朱福来过了。江玉白倚在窗前眉头深蹙，江母捶胸顿足地跑来我家，拉着我娘亲一通诉苦，话里行间想让我去劝劝江玉白。我母亲为难地看了我一眼，我知她心疼我，也不忍江玉白误入歧途。可我只要一想到前世江玉白凉薄地说这都是我欠朱福的，我便再也不愿插手他的事。我咳了2声，娘，我把绣楼的工辞了。什么？这下我娘顾不上什么江玉白江玉黑了，跳起来追着我上屋，关上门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以后就各家念各家的经吧。院门一关，我们一家人天天起早贪黑干了1周，3个人蹲在炼丹炉前守着这第1炉成果，能行吗？娘亲问了这7日来的第300次。爹爹抬头支着被烟熏的炭黑的脸瞪了我娘一眼，咱家闺女做的决定啥时候错过？再说了，这次没成，还有下次，闺女你说还要多少野杨梅，爹都可以去给你摘。我看着爹娘眼底的青黑，瞬间说不出话来。爹娘老来得女，在这家里我从来说1不2，前世便是我与江玉白还无名分，就要跟着他上京赶考，爹娘也是2话没说，拿出了全部积蓄。后来我在京中出入高门大院，也不曾卑躬屈膝，现在才明白我的底气从来不是江玉白给的。是我知道，但凡我回头，总会有一灯2人为我支起避风港湾，我永远有家可归。我吸了吸鼻子，把爹娘赶回房睡觉。这几日爹爹天不亮就上山去摘野杨梅和李子，而我和娘亲跑遍了周边所有的道观，收来了几个符合要求的炼丹炉。前世我曾在朝贡的使团那喝到过一种果酒，比之中原的更为绵密可口。细问才知道，连酿造方法也截然不同。我见江玉白在席间多饮了几杯，便私下向使团讨教了做法。做法不难，难的是器具特殊，须得内外分隔的双层器皿。我在集市寻了几日，也未见得替代品，直到娘亲拉着我去观里上香，我看到炼丹炉才喜出望外。7、8月温度正适合发酵，2、3日就能成，再放到火上加热，等蒸汽通过冰凉的管壁凝结成珠，汇到酒缸里，便大功告成。这种做法不仅口感更佳，而且酿造周期也比传统酿法短了不少。满打满算，这第1缸明日也该好了。怕夜里温度不够，我又去院外捡了几根柴火，却见到隔壁草堂灯火通明。
秋闱在即，江玉白好歹也知道要收心备考了。我拾起柴火，却听到晚风吹来一道娇低女声：“江郎，可读完了？我做累了。”烛光里，倩影与青山并立，江玉白提笔在朱福额间落下一滴朱砂印，宛若去岁花朝节，百花深处，他那蓦然回首，额间一点红钿，妖娆多情。彼时，江玉白提笔画下了那瞬间的朱福，惊艳四座。画中人，笔下仙。江玉白一画称神，本地士绅名门纷纷请他笔墨，甚至有人千金买那一幅美人图。江玉白觉得玷污了深情，当即封笔。才子风流，传为一段佳话。而那幅画也替代了孔夫子的位置，挂在了草堂正中。孰轻孰重，原来早有端倪。我拢了拢衣衫，那瞬间忽然明白，前世或许不是我依傍江玉白，而是我在推着他往前走。造物兰因，不结续果。我回院中，看着井井有条的装置，内心无比丰盈。前方有路，身后有家人，即便没有了同床之人，我也可以走到远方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还没醒，就听得娘亲在院里赞不绝口。她和爹爹忍不住喝了几口新酿的果酒，便闹得如喜鹊般叽叽喳喳，合不拢嘴。第一次的成果虽说较之市面上的米酿醇厚了不少，却也没有达到我想要的口感。我便将这一缸酒一半低价卖给了街边小铺，全当尝鲜，另一半赠给游商走贩品尝，只求他们走街串巷的时候替我这果酒叫上一句。而我却从走贩口中得知，江玉白替那朱屠夫做了保，若是朱屠户1年内还不上赌债，江玉白须得在2年之内还清欠债和2年内滚出的利息。3年一次的科考近在眼前，赌方押的是江玉白的前途。游商唏嘘，没想到神童竟是个脑子不清楚的。我却无暇感慨，如今正是酿酒的好时节，我还得赶时间酿酒。这次揭盖，我闻着味儿就笑了，口味变得香醇，我和爹娘的手法也越发娴熟。渐渐的，开始有人探问市面上那喝着后劲十足的果酒是哪来的，甚至开始有酒楼掌柜找上门来预定，还让我赶紧给酒起个响亮好卖的名字。我望着那间草屋，才发现那里的烛台已经很久没有换过了。当初盖着草屋的时候，江玉白是何等意气风发的说要连中3元，从这草堂走到金銮殿。而今科考在即，不如就叫介元路吧，会元酿和状元红吧，全当是给我自己一个彩头。只是我没想到，给自己的好彩头却成了别人嘲笑我的画饼。嫂嫂，我今日闻得一坊间趣事，你可要听听。我把酒送到书院后厨，刚一出门就听到了一道熟悉的男声。前世李公子因着我与江玉白青梅竹马，也曾叫过我一段时间的嫂嫂。我从未曾因过，如今却有人应和。你且说来听听，若是无趣，定要江郎罚你。你们可知如今坊间最火的是什么？是那温家娘子酿的果酒。这倒不是趣事，趣的是这酒居然叫谢元露，岂不可笑？李公子那高亢的语调，我甚至不用转过墙角便能猜得他那眼高于顶的神情。我赌那温家娘子目不识丁，连介元2个字都不知如何写，就敢大言不惭打出介元名号。我与李公子只几分相熟，他似是不知那卖酒的温家娘子是我。然而知情的江玉白也未替我辩白，反倒是有过一面之缘的谢衍为我驳了一句。我瞧那位温家娘子却是好胆识，而今世道女子本就不易，她却能抛却陈规旧俗，与男子共议商事，挑起养家之重担，只此担当便胜过万千男儿，何可笑之有？话毕，他转身瞧见我愣怔片刻，对我深深做了一揖，感谢姑娘当日提点。我早动身1日，果真遇到了沈学士回乡省亲。谢某寻了姑娘许久，没想到竟是镇上赫赫有名的温家姑娘。赫赫有名用在我身上太过了，用在如今的谢公子身上才恰如其分。他与江玉白是同窗，又是世家大族谢氏的旁支，在书院里也曾是数1数2的人物，却始终被年少成名的江玉白压了一头。此次去省府上学，听闻得沈学士提点，策论突飞猛上，深得学士喜爱，回了学院也更是声名大噪。而这一切本该是江玉白的。随着谢衍这一番说辞，转过拐角的3人见着我，表情甚是精彩。李公子跟吃了只死苍蝇一般怪异。朱福见着我便挽上了江玉白的手臂，整了整头顶的珠钗，似是在说那是江玉白买的。而江玉白眼神清冷地扫过我，眼底的不甘与埋怨轻浅接过，我便也冷眼旁观，不欢而散。当日谢衍知道我是温家娘子后，便订了好几坛酒，从谢府回来已是月上数勺。我急行的步子被草堂那久违的身影打断。江玉白探出身子，生疏地问：回来了？亲昵的话语，生分的语气，2个人都膈应。我知道他是特地等我，便停了下来。你是从何得知沈学士会回乡省亲一事的？江玉白好奇也正常，毕竟前世我让江玉白提前出发时实属有因，而他遇到沈学士却实属巧合，偶然听到的。我湖州只想尽快结束话题，为何你不曾同我说过？我闻言深吸一口气，不怒反笑，我便是告诉了你又如何？你若是去了，朱姑娘就没人救了。这次上学是书院提供的名额，因是名师授课，须得郡县书院院长举荐才有名额。而江玉白为了救朱福，安抚他心绪，放弃了别人求之不得的机会。又或者你希望的是我替你做下抉择，在你毫不知情的情况下将你送去省府，你躲开了一身麻烦，赢得光明前途，到头来还可以责备我是朱福惨淡一生的罪人。有情皆孽，人心难平，无论我怎么做，在他眼里都会是错的，莫不如什么都不管，什么都不做。江玉白面色苍白，你怎会如此想我？因为你前世便是这样做的呀。我深深看了江玉白一眼，年少成名，他一路走得太顺，没有人让他做过选择，他至今都不懂取舍。我迈开步子，不愿再多纠缠。我想我对江玉白也没有恨，因为恨的本色是爱，而爱是看向相同的远方。前世江玉白就是我的远方，但今生我有自己的方向。
果酿的销路打开之后，引来了不少眼红之人。我无心搭理，8月正是瓜果熟识的时候，我要趁着这2个月多攒点钱。爹爹却见不得那来窥探的宵小之辈，将院墙加高再加高。只是那高墙挡得了来偷学酿酒之法的人，却挡不住非分之想的邻居。丫头，你说你日日起早贪黑图的是啥？到了年纪，总归是要嫁人的。江母已在门口，她与那些老窥探秘法的人不一样，她看的不是那酿酒的瓶罐，而是我。玉白过几日便要去参加乡试了，他是个懂得感恩的孩子，谁对他好，他都记得。前世便是这样，江母话说3分，只要是为了江玉白，我便会把辛苦所得尽数奉上。我能矢志不移地追随江玉白，即使他对朱福情根深种，也没有放弃，其中江母也功不可没。我忙着手上的活不曾理会，江玉白早年丧父，江母一个人拉扯他，若非我时常补贴，江玉白也很难成为一个不愁生计专心读书的少年天才。而今我断了补贴，许是江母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想求我又拉不下脸面。果不其然，他遇了冷待，不仅没离开，反而走了上来，拿起我放在炉边的一摞宣纸扔上炉里。你这是作甚？情急之下，我的声音大了点。那是我细心保存下来的10字帖，每日守着果酿发酵的时候，我便会拿出来记一记。前世我忙于相夫教子迎来送往，无暇上席，如今自力更生才发现目不识丁，连个契书也看不明白，举步维艰。我见着这火小了，想帮你燃起来。江母自知好心办了坏事，可向来被我恭顺以待惯了，也无法轻易低头。左右玉白会写，回头让他还你几幅便是。况且女子无才便是德，你识得那么多字能有何用？最后还不是要嫁人生子？女子无才便是德，这句话就像是一个门栓，将我的气恼连同着前世回忆里的羞愤一起放了出来。我不懂，为何男子的肚子里可以满腹经纶，女人的肚子却只能用来生儿育女？没错，祖祖辈辈都是这样下来的，你也是这样活的，可我偏不想活成你这样子。你……江母气得扶住后脑勺，前世他也是如此装病痛，骗得我替他干了不少农活，如今我可不吃这一套。我从他手里夺过剩余的稿纸，作势要请他出门，可大门却被直坠青山挡住。温月，你怎可如此同我娘说话？这是江玉白第2次对我直呼全名，上一次是前世弥留之际，他说温月，这是你欠朱福的。简单的一个名唤，划出了他的愤怒和我们之间深不见底的沟壑。我可有何处说错了？你愿男子可满腹经纶，女子却只能生儿育女，本就有违常伦。许是觉得3纲5常对我来说过于晦涩，江玉白便换了一套说辞。我不同你讲大道理，百姓常说天公地母，你可知为何天为公，地为母？尊者为上，卑者为下，你总该懂吧？江玉白扶摇折扇，一副成竹在胸，泰然自若的模样。便学本就是他所长，用来对付我一个蒙昧妇人，想来绰绰有余。可我虽温顺，却也有锋芒。前世江家孤儿寡母门前多是非，总是我出面替他们免去口舌之祸。虽不能引经据典，可讲理我也能头头是道。如你所说，天公地母，可我历来只知天灾不闻地祸，难道不是因其宽厚仁爱悲悯，供养万物而得母之名？而天公最是喜怒无常，莫不是印证了你们男人朝秦暮楚见异思迁的天性？我字字珠玑不留情面，便是前世江玉白居庙堂之高，也未曾以男尊女卑轻贱于我。纵使他负心薄义，也未看不起女人。不似今日话里行间满是轻慢，是什么变了？前世的江玉白此时已经在州府小有名气，给学士赏识上学也是如鱼得水。许是他见过了更为广阔的天空，他有远大抱负，所以不拘于宅院之间抢辩尊卑之别。他知道只要站得够高，别人的仰视就是最好的尊重。而今生他自贪于这小小县镇沉湎情爱，眼里能看到的东西太少，才把尊卑看得极为重要。燕雀不是不知鸿鹄之志，而是燕雀和鸿鹄本就不在同一高度，燕雀不知道天之辽阔。江玉白脸色煞白，他没想到我会如此犀利的指桑骂槐。我做了一个请的手势，请走江玉白和江母之后，爹娘在厅堂坐了许久。今日之事虽小，可明日邻里之间就会便传我不公无礼之名。我不在乎，钱赚够了，是时候去开辟新天地了。正好乡试在即，谢衍要去州府，我已经拜托他捎带我们一程。谢衍还说他有一私宅空着，也可以租给我。只是去荆州城一事，我不知该如何开口。更何况爹娘一直将江玉白视为乘龙快婿，即便近日我与他鲜少来往，他们也觉得我心里终归还是喜欢江玉白的。而江玉白也会如江母所说，等年纪大点就会懂得知恩图报了。今日一事，他们只怕都要缓个劲。爹爹抿了口酒问娘，你觉得咱闺女做错了没？娘摇了摇头，我听着甚是畅快，就是明日村头那些个没事干的老婆子们又该碎嘴皮子了，甚是烦人。那怎么办？娘转身回屋，抱出来一个装帘盒，里面是她的嫁妆和全部积蓄。咱有银子，去哪不行，何必在这烂地待着？爹爹仰头把一碗酒全干了，对，反正咱家的地也包出去了，收回来的米除去税和工钱，够咱们3口人吃的了，有手有脚，总也饿不死。娘抱着装帘盒到我跟前试探道，我听说那荆州城民风淳朴，还日日都有杂耍，热闹得很，我没见过，想去见识一下。闺女，咱们搬去荆州城如何？我看着爹娘小心翼翼的一唱一和，不禁双目通红。前世他们也是如此，洞察了我的想法，又怕我为难，自己建议让我跟随江玉白入京，怕我受苦，还偷偷往我行李里塞了全部积蓄。本来担心他们难舍故土，我迟迟未能说出我的计划。如今正好，我们在哪就是家。离开那日是个艳阳天，便连江风都是暖的。上了船我才发现，船上全是谢衍的同窗，细听才知道，这是谢家专为宋考买的船。谢府管事清点了3遍，总是少了1人，这才有人提了一句，玉白还没来。原来他也会上这艘船。我想起出门的时候看到站在那草堂前怆然涕下的朱福，
她的确生得极好，肤白貌美，面若桃花，不怪江玉白心动。两人正值情浓，或是难舍难分，才误了时辰吧。又等了1刻钟，终于有人不耐：江兄不会是最眠美人怀，自己快活，就让我们浪费时间吧？休要胡说！李公子站了起来，是嫂嫂家出了点事，玉白去处理了，他马上就能来。坐下，吃声一片。我悄悄挪到了坊廊，想吹吹江风，以为没人看见，却撞上了谢衍的目光。他匆匆一瞥，便命人去寻江玉白。片刻后，仆人回报，绘声绘色地讲起了所见。在赌坊门口找着了江公子，他正在与赌坊的门夫对峙，似是在寻诸屠户。那门夫不认识江公子，朱姑娘在一旁说这是神童江玉白。门夫不信，让江公子当即做一幅画来证明。江公子气得脸一阵青一阵白，哑口无言。船上爆出一阵嘘声。在座谁都知道，当初江玉白在士绅重金筹划之下，可是为了朱福利是不再作画的。1年前射出的弹丸，终在1年后击中了他自己。谢衍遥望了我一眼，打断仆人：“你可曾知会他船要开了？”“知会了，江公子让我等先行，他自有办法。”不识好歹，有人点了一句。接下来便是势不可当的议论纷纷。人群中有人忽然提及我，语气唏嘘：“可惜了那位温家娘子，虽不及朱福貌美，胜在贤良，还有一技傍身。若是江玉白娶了她，不失为一段良缘。”众人纷纷附和，爹爹气得将要起身反驳。我拉住了他，示意他看向岸上。船已离岸，而岸边出现了一个孤冷身影，手中的包袱垂落下来，身处暗处，疲惫就像是从阴处长出的藤蔓，丝丝缕缕缠住了他。我站起来与他遥遥相望，享受着金风送爽，天高海阔。自此山高水远，当是无缘再会。到了荆州城，我第一件事便是找了位教书先生。我的要求不高，能教我识字和算术就行。学习之余，我便去东市暗访西市询问，总共有10几个铺面空着，其中8个可以租赁，而东市靠近马车行和城门的2家最合我意。可再一打听，便是中间衙人也不愿接这单生意了。你家中可有男子？房主开门见山，不愿将铺面租给女人。问他为何，便是老生常谈，女子就该在家相夫教子。而我一介女流，四处抛头露面，实难取信于人。纵使我拿出田妻做押，也不愿信，反倒让我归家照顾好家主。我又磨了几日，最后房主允我在铺门支一天小摊。他站在我身后，看着我摆上一张小桌，一个大箩筐和一条横帆。铺门口陆陆续续围了不少人。收10斤葡萄，50两利节，这上面写的可是真的。童叟无欺，要是运来了葡萄，你人跑了怎么办？我就坐在这，你可叫人看着我，若是我要跑，大可将我直接扭送衙门。门前众人交头接耳，仍旧没有人站出来。50两银子是寻常人家数年的开销，便是这铺面租金1月也不过1两。谁都不信世上真有这等掉馅饼的好事。直至日头偏西，才有个健壮男子接下横帆。左右今日我没寻着工，你等着，我去给你寻来葡萄。半个时辰之后，男子推着一辆板车，身边跟着一个农夫模样的人回来了。10斤，你上秤验验。我掂了掂，便掏出了一张50两面值的银票。男子和农夫瞬间眼睛亮了，可是真的。我笑着坐下，不若我在这等你，钱庄还没关门，你先去验验。周围围观的人里有人举手，我是钱庄掌柜，让我看看。他拿着银票仔细端详过后，点了点头，真。街市瞬间哗然，有懊悔的，有赞叹的，人人嘴里都传着一个名唤温老板。一回头，房主向我比了个请的手势，我跟在他身后暗笑。书中自有黄金屋，诚不我欺。我焦头烂额的时候，教书先生正好教了我商鞅立木的典故，我便照葫芦画瓢，不仅让房主将铺面顺利租给我，还让这城里人都知道了东市要新开一家酒肆，那老板一言九鼎，童叟无欺。开业之后，虽说还没见收益，但我这果酒分门别类，种类繁多，根据不同口感划分不同价位，不论门第男女，上来总能挑到一款满意的。而且上门即可先行品尝，门庭并不冷清。相视之后，谢衍又带了一众考生来捧场，喝醉了便宿在楼上，清风一壶酒，醉卧月满楼，又替我这小小酒肆添了几分风流气韵。放榜那日，门丁帅豹子鸣锣而过，店里当天便收到了谢府50坛订单。谢衍高中解元，我并不意外，他上学的学院本就是有名的学府，潜意识他便紧随江玉白其后上入了殿试。若非江玉白有神童之名，又有学士为师，折桂之人究竟是谁也未可知。让我有意外之喜的是，我家的酒成了名副其实的解元露，一时之间在荆州城里水涨船高，一壶难求，甚至不少举人还将会元酿和状元红一抢而空，就连知府大人的家宴也派人来预定了几坛。你上院里干嘛？瞧见那个桌子没？你去那。把酒送到知府家时，管家正指挥一个灰布衣裳的年轻男子到偏厅一角，离开的时候嘴里还在碎念，真不知道自己什么身份，还想去前院冲撞官老爷们，自己考不上乡试，还想来冲什么举人不成。管家转过头看到我，马上堆出笑脸，温老板来了，谢介元在前院饮酒，可要我替您通报一声。我没说话，却望着方才那年轻男子拐上的偏厅，总觉得背影有点熟悉。温老板可是认识那作画的？作画的？我嘀咕，那只怕不是江玉白了。对呀，咱家大人请来做这验兵图的，听说和谢介元是同乡，之前还是个神童，只怕是浪得虚名，什么神童连个举人都考不上。哐当，偏厅滚出一方砚台，一张清瘦苍白的脸出现在门口，仓皇难堪，懊恼羞愤在他脸上交织，唯独不见我最熟悉的骄傲。劳烦和知府大人说一声，错付厚爱，这话江某化不了。他像穿堂风一般疾行而过，始终低垂着头，再不见意气洋洋的目光。我捡起地上的砚台放到桌边，耳边传来前院的高谈阔论声。
原来这可以将前院一览无余，的确是作画的好地方。可惜我看着桌上寥寥几笔未尽的画，力道和笔法也不似从前。我远远看到了谢衍的身影，再看江玉白，没有前世半点风华。和管家道了声告辞，我行至后门，却看到江玉白没走，倒也不是在等我，他的手臂被一双柔衣缠着，挣脱不开。他们二人见着我，男子尴尬，女子诧然。而我看到朱福顿悟了江玉白的变化，他替朱福的父亲作保，朱屠户绝技是还不上钱的。而现在江玉白落榜，赌方定是见希望渺茫，开始上门催债了。江玉白冷脸拉着朱福要走，却被他死死拽住，怀里的画卷滑落，轴心翻滚，露出一个风姿绰约、灿若天仙的美人。朱福跪着把画卷起来，语中带泪：“你不作画，我只能把它卖了还债。”我逼让开，这不是我该管的事情，脑子里惦记着要给谢衍饯行的酒还没装疯，我还得送一车让他带去京城。如今他可是我家国酒行走的活招牌。别走！朱福居然攀住我的腿，不如你把这幅画买了吧。福儿！江玉白拉他的手，被他一把推开。朱福低下身子，直接跪在我面前：“300两，只要300两。”当初这幅画可是有人出价1000两，江玉白都不肯卖。可惜朱福问错了人，我只是个商人，一幅画卖的是收藏价值，而收藏价值与画家的声名息息相关。现在的江玉白值不起这个价了，我不做这亏本买卖。朱福哭得凄厉，如风刀双剑摧残过的娇花。江玉白终是不忍，站到了我面前，他头低下去，咬着后槽牙挤出了一句：“阿月，帮帮我，只此一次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”我像是一个红尘看客，心想是不是该感动啊，为这相濡以沫不离不弃的情谊。可我是个商人，习惯了看价值。你能干什么？你是有酿酒的本事，还是有运酒的气力？江玉白，你只有一个会读书的脑子，但已经生了锈。我挣开朱福的手，他们的故事，我本就是局外人。我不在自己心中强求他人，也不在他人心中修行自己。终是被那二人耽搁了时辰，将2车酒送到谢宅后，已是暮色四合。哒哒的马蹄声迎来飞驰的少年，满面春风衣袂飘飘，意气风发的身影点染成入画的倜傥。谢衍翻身下马，精致的桃花眼风流带醉，你这女子不知累吗？分明是笑眼，嘴角却微颤，不是夜风料峭，是紧张。我跟在江玉白身边20年，也不是白待的，早就明白了这些个文人九曲18弯的试探。不累，当藤蔓长成了松柏，身心都是快活。谢衍懂了，正如我懂他的言外之意。他看着那2车果酒，另起话题，故作恼怒，堂堂借缘，倒成了你打入京城市场的文牒了。你忘了，我本就是个无理又爱财的丫头。我们俩都笑了，想起初见那天，我将他堵在学院后门的巷子口，手里晃着刚从船夫那要回来的定金，冲他说：“沈学士回乡省亲，会在州府设曲水流觞宴，与文人墨客共饮，提前1日启程，你还能遇上，信不信由你。”那时他的书童便数落了我一句：“这女子好生无礼。”而我掉头离开，还听到了他的评价，还是个爱财的丫头。当日谁都不曾想到，我们还能成为朋友。此刻我拱手一揖，便祝谢兄此去，蟾宫折桂，金榜题名，苟富贵勿相忘。谢衍也回我以礼，定不负温老板所望。12替谢衍饯行之后，我整日待在酒楼的暖房里。花重金请来了几位酿酒的老师傅，从酒曲、温度和水源3个方面试验，选出不同果酒酿造的最快最佳的法子。又遍访州县的瓷器店，和制瓷工匠研究什么瓷器耐高温，什么材质适合冷凝，如何用瓷器制造一个完整的蒸馏皿。杨总问我这么忙是为了什么？赚的钱早就够我们过几辈子了。我知道他也希望我停下来找个归宿。年关将至，爹爹在门口看着追逐打闹的小孩，总是笑眯眯的。他虽没说，我也明白，人老了总想承欢膝下。小年那天，一大早门口就闹哄哄的。爹爹一打开院门，一群小萝卜头钻了上来，扑到他身上喊爷爷。爹不敢应，娘也是一脸茫然。我抱着果盘出来，冲那群小萝卜头说：“今天爷爷奶奶要是不应，你们谁也别想吃瘟疫的蜜饯。”小萝卜头们一拥而上，壁虎一般攀住2个老人的腿，爹娘笑得合不拢嘴。养2个亲儿子20年，从没见过这样和乐融融的氛围，反倒因为一个女人闹得家宅不宁，把我气倒床上。还不如收养一群小不点，从小好好教导。这帮孩子是我开的幼儿园里收养的孤儿，幼儿园是以谢衍的名义开的，所以爹娘都不知情。谢衍帮衬了我太多，如今他半只脚踏入了仕途，他需要名声，而我需要这些小萝卜头让梁老多些牵绊。一群小家伙把梁老豆的眉眼都连成一片，其中一个小不点被挤了出来，跑到我身边，问上次和我一起带他们玩的谢都督去哪了。我告诉他，谢都督去京城考大官了，回来就给带大串的糖葫芦。后来谢衍真的回来了，春风得意马蹄疾，却在见到我的时候落寞了双眼。他说贡酒的遴选已经结束了，状元红没能赶上。我倒是不算意外，贡酒多是100年老字号，树大根深，不是我这初出茅庐的皮肤可以撼动的。况且人生怎么可能一帆风顺，我走到现在已经是坦途了。只是可惜高卢使团朝贡，我只怕是没有机会见到想见的人了。状元红虽然没有成为贡酒，却也沾了新科状元的光，在京城有了一定的名气。从京城来荆州的人都要来我店里喝上一壶。2个月后的一天，我在后院试酒，却听到大堂传来一道洪亮蹩脚的“老板，来壶酒”。是个高鼻浓眉、头发全曲的女人，身边还跟着几个仆从模样的男子，和她一样有着湖蓝深邃的眼眸。店里其他客人纷纷打量，她却是大大方方自己找了个坐下。我招了招手，让伙计把柜台上给客人是喝的酒一样拿了一盅给那女人，只说是店里送的。偷偷站在屏风后面，瞧着她从淡口到醇厚不同口感一一品尝之后，竖起了大拇指，叫你们掌柜的出来。掌柜的，掌柜的。
大门迎宾的伙计抢先跑到我跟前，掌柜的不好了，刘家四少爷刚刚扔了个半死不活的人到咱店门前。这刘家是知府夫人的娘家，那四少爷又是荆州城里出了名的花花公子，收了13房1太，我同他往日无怨，近日无仇，他这是为何？我快步走到门前，伙计把地上血肉模糊的人翻过来，才发现此人竟是江玉白。这时一个家仆穿着的男人往地上扔了个珠钗，我家14姨娘说了，从此恩断义绝，要怪就怪命不由人。地上的人翻了翻眼皮，将那珠钗拧断，掌间又多了一道血痕。他是你朋友？那一国女子凑到跟前，叫人把江玉白抬了上来。命运真的玄妙，前一世我在宴席偷偷请教他酿酒之法时，他也是这般指着江玉白问我。知晓我来意之后，他热情地给我画了图，滔滔不绝，倾囊相授，最后甚至要身旁的医官替我写下来，被我连忙打断了。我不识几个字，医官替我解释之后，他勃然大怒：女子无才便是德。谁说的？他啐了一句我听不懂的话，发现说错了语音，又补了一句狗屁。他认真地问我：你们中原女子真的是男人的附属品吗？我哑口无言，因为那时的我的确依附江玉白而活，我是他的妻子，是他孩子的母亲，是他府上的女主人，便是死后牌位上也是冠以他的姓氏。女子愤然离席，走前最后说了一句：是你轻看了自己。这句话我记了很久，直到死前才承认他是对的。女子的话打断了我的思绪，愣着干什么？快叫人来救他！女子的人把江玉白送去了医馆。江玉白的伤是皮外伤，大夫说养几日就好了，我也没再多管。江玉白醒来就自己走了。医馆派人送来他留下的欠条时，我正在雅间和一国女子品酒聊天，他的官话说的可比前世流利多了。他说他叫罗曼，是高卢国第一富豪的女儿，他对赚钱不感兴趣，就喜欢四处游历和喝酒，没事还喜欢自己酿酒。他的酿酒法子现在在高卢已经推广开了。这次朝贡他偶然在市面上喝过一次我酿的酒，比他酿的还要香醇浓郁，便想找我来请教一二。我满口答应，拉着他到窗边，指着江边的一个院落：你答应我，每年朝贡的时候都来我这一次，去那讲讲你的所见所闻，我就送一套改良的蒸馏器给你。罗曼顺着我指的方向问那是什么地方。我说那是一个女子学堂，分为东西2个院落，东院教女子断文识字，西院教酿酒算术，文以明理，技以谋生。如今就差一个见多识广的先生告诉他们外面的世界多么广袤，女子不该居于后院之中。罗曼质疑询问为何想要建一个这样的学堂，我郑重地回答他，就像是面对前世的自己。我想告诉他们，女子从来不是男人的附属品，这世间本就是男女个半边天，我们靠自己也能活。罗曼拍手称快，好饮一碗酒，好，我每年都来，你不请我也要来。他是个热心肠，拉着我就想去学堂看看。路过江边，我见着了一个熟悉的身影，江风烈烈，身影单薄。他不知从何处弄来了一件青衫，那灰布衣上才做了帆布，上面写着画像10文一幅，画景5文一幅。罗曼也看到了他，觉得可怜，问我要不要接济一下。我摇了摇头，我爹说过，有手有脚，总也不会饿死的。后来我也没有成亲，日日忙于生意，偶有闲暇都用来学习他国语言。再后来，爹娘百年，我便把酒楼交给学堂出来的孩子打理，自己去高卢找罗曼。冬天我们南下寻暖，夏季我们北上避暑，春秋便各回各国处理自己的事务。只有一年冬天我失约了，谢衍从京城回来了，我和他在幼儿园一起吃了年夜饭。酒过3巡，他说起自己的心上人，他说他像一只鸿雁，心在外面的大千世界，我等不到了，我该成亲了。我笑着点头，眼泪却吧嗒吧嗒滴上碗里。如果他遇到的是前世那个傻姑娘该多好啊，可惜他遇到的是我。烙印在心中的缝隙，纵有阳光散落，也会留下阴影。我再也爱不了别人，也不愿有人因我而苦。人生海海，山山而川，我只想去见众生，见自己。至此全文完，感谢观看，期待一下新作品。